现在学生都很热情哈。对啊，玩得好开心哦。这是最好的时刻。镜头比较有陌生感。来啊，我跟他们讲一下，他们就愿意接受。哇，来大才买来看一下。哎，你好。大家好。哎，你好，我们是欢乐 AB Day 的快乐 AB Day， 快乐 AB Day 的节目哦。哎，你们买好多是要旅行还是？没有，要上山做实验。哦，你们是学生啊？做实验？哦，是哪所大学？来，来这边请，这边请。这样子应该看得到。对对对。我，哎，我很好奇哎，上山做实验为什么要买这么多东西啊？因为我们要去很久，因为就是我们在那边待，就是要待一整个礼拜。哪座山？就合欢山。去，再去合欢山呐。很冷哎，上新界那边的天气怎么样？现在就有点下雨了。我们是期待会下雪，对不对？没有啦，因为我们最好不要下雪，不然我们就没办法做实验。什么样的实验？就是我们只是要看老鼠是什么，上面的山上的老鼠，高山的老鼠。是当作是论文还是？对，论文就是毕业论文。论文。对对。是全班的同学都去吗？是你们几位要去？就是他们两位是帮手，那我是山下负责就带来采的这样。哦，这样子哦。他们两位是帮手，他负责去引诱老鼠的。不要乱讲啦。我也要让你再去呢，能够多点其他的很好用的一些实用的东西。然后我们跟你玩一个小游戏，送给你们。那你们在去合欢山之前呢，能够有另外一种默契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很简单的一个游戏。很简单的游戏哦，我们来吹便条纸哦，把便条纸贴在额头上，啊，把三十秒钟可以吹掉，我们就送你东西，好不好？非常简单的，好不好？简单。二选一，来，你要选哪个跟你们玩？觉得谁的肺活量比较大？还是你要等合欢山下来再跟你们玩？好，我是不是？好，没问题。好。游戏实在很学生，然后油大一点，对不对？我们贴一个小脚，走，三十秒钟，对，30秒钟再把它吹下来，好不好？男生啊，男生肺活量比较好，好不好？还没有，我叫你准备了，还没有，进去。陶同学要加油哦，对，一口气就把它吹倒，好不好？好，三十秒计时开始。对不起，哎，他吹会痛哎，好像被那个喷枪恐怖的灾难，像台风那个脸，那个扫到脸的感觉。哦，你不要笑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。30秒钟非常棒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送清洁组了，好不好？因为我想他们去山上要一段时间，他很多东西环境清洁非常的重要，非常重要，好不好？也希望你们这趟旅程能够做好的事业，把论文写完，然后注意安全，好不好？谢谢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，谢谢。你们好 ，Hello， 你好，我是洪都拉斯。哦，你好，是阿庞。哇，你很 fashion 哦，帅呢哦，帅。耶，切个呀。对，我今天为什么来买这么多东西？社团，社团，社团呐？什么社团？混音 DJ， 对 DJ， 哦，有这样的社团的，这样就是专门是以音乐为主的社团吗？比方说有什么样的音乐？嘻哈、电音，然后好事，对不对？沙发音乐等等，有电子花车吗？喂，有拿卡西吗？那平常有在玩游戏吗？很少，对不对？我就知道，因为你们很少玩游戏，所以我们今天有个非常好玩的游戏，由你们三位来完成，对不对？好不好？我们在短短的30秒之内呢，我们会再完成的，我们就送你非常好的。他们三个我不担心，第一是东吴在那边好山好水，我在那边，对不对？第二他们是 DJ， 对，以后会投入社会，因为也是表演工作者，更担心，非常的大方，对，本来就比较外向，对不对？就是要这样子，对，面对镜头应该都不会害怕，对不对？好不好？好，哎，我看你讲，你在等。我们玩一个游戏叫做咬牙切齿，我们给你们一个小小的牙签，这牙签上面呢会挂着一条橡皮筋，只要你在30秒之内穿过5根橡皮筋之后到盘子里面去，就算过关。你看简不简单？从来没有玩过这么简单的游戏，太简单了，好不好？来，上道具，来发牙签。我觉得太简单，我们要派一个人在里面。好，这边4个人要扰乱他们，就扰乱他们，好不好？4个人。演艺圈呢，就希望你们这样的生理圈能够加入我们。对，要是哎，等一下麻烦对，女生中间好了。阿庞在后面负责，这可以试试呀。哎，等一下，什么？
玩一玩就先过试试了吧。再试试一下。好，来来来来。好，那我们的橡皮筋在这个地方，好，你先把它挑在左手左右画着。对。好，拿着美女的这样子传过去，传过去，传过去，30秒之内传五条就过关了。我们再送给你这样精美的。阿庞，你要加油，不要变成老鼠屎哦。没问题。虽然你看起来很像老鼠屎，但是千万不要像大学生，大学生了，大学生，好不好？30秒之内哦，好，比较快哦。好。计时开始。好，第一位先传给第二位了。第二位，小心不要抽到了哈，不要抽到了，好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我这边也如火如荼的在进行当中。不能用手，不能用手。哎，时间还在慢慢的经过。5秒，还有5秒。好。10秒，不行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！时间到！你这个老鼠屎！喂！快点过招！其实我要告诉他，因为这个女生同学要告诉他一个诀窍，就是你不要这样，不用这样子，就是不用这样子。因为你要再弄这样很麻烦，你只要平平的勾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哦，既然这样子哦，平平的勾，那干脆这样子。我们第一个。有女孩子在站，这样的感觉会比较好一点。换一下，换一下位置，好不好？好吧，换一下我们这个冠军的组合，从你开始，好不好？再给你们一次机会。好哦，来哦，最后一次机会了，最后一次机会，大放送，咬牙切齿的哈，30秒，5条橡皮筋，好不好？来，先把你放开。好，等一下，我们说开始了，计时开始了。阿华，你要加油，不要再当老鼠屎。哎哎，有没有信心？哎，老鼠屎，调皮。再给你一个。等一下，我比较担心是他。我是比较担心的。这同学，请问您贵姓？罗。罗小姐。哦。我很担心罗同学。罗时丰的妹妹，对不对？罗赖吗？罗赖吧。哎，30秒，好不好？好，咬牙切齿，30秒，计时开始。小心小心，来来来，30秒钟，只要有5条橡皮筋就过关。有没有成功的？哎，没有过，快快快快快，快快，哎呀，又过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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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时间告诉我们一下，15秒。好，哎，这个很顺利，阿跑，你不要漏气，阿跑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。喂，都没接到。喂。3、2、1。再给我们2秒，时间到。OK， 1、2、3、4。哇，真的刚刚好啊，差了1秒多。过关啊，过关了！你看，我们基本上带的非常的清楚，差那么一点点就没有过关了，好不好？我们这个学生他们很辛苦在读书，对不对？今天的社团，然后呢开火开小火，我们表明一点心意，送他们一点盐。对，人家说啊，开门七件事来，谢谢。开门七件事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顺便不要客气啦，这也是我们送的，哎，柴米油盐酱醋茶啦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今天呢，你们出来买火锅料也需要点盐呐，对不对？有没有买到盐？但是盐还有其他的用途啊，对不对？我需要拿上一下这些盐。好，谢谢，来放在你的那个车子里面，推车里面去，你在那边。好，谢谢，谢谢你们，用餐愉快，谢谢。